们欢迎成员入场。实在不好意思，刚刚就是在排练，因为我的节目就是全部改了，然后因为之前唱歌的节目很少，然后我就临时加了两个节目，所以刚刚在排练，让大家等太久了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吧。好了，那就直接开始吧。好的，那我们先分蛋糕吧，有请第一排右边第一位粉丝上去领蛋糕。好，我们请第二排粉丝上去领蛋糕。
们请第三排粉丝上去领蛋糕。在场粉丝还有谁没有拿过蛋糕的吗？好，那我们进入下个环节，粉丝提问环节。在场的粉丝可以向温金杰提三个问题。提，来吧。你要提问。好。就是问问那个生日那个生日太了。圆圆，你就问这个问题啊？对啊，你知道我以为你要问什么吗？我要问你第五个说，比如说第三个说话的人穿的是什么颜色衣服？第五个人说话是录音还是视频？我觉得是录音，是吗？还是视频？你说是算你算上那个就是不露脸，比如说吹陶笛的那个了吗？我想对大家说的话呀，就是很感动，也很谢谢大家，然后让我看到了很多就是熟悉，然后还有很多就是新的 ID， 然后觉得就是有这么多人就是喜欢我，真的很开心，然后就反正就是希望你们也能照顾好自己，然后多为自己想一想。谢谢。咋回事啊，吃的一顿拉汤，怎么吃里面去了？还有谁要提问的吗？还有人要提问吗？我们把话筒给他。来，有请这位观众朋友。文文你好。哎，你好。首先生日公演加油。我想问的是，如果你可以给三哥和振振做一顿你自己拿手的东西的话，你想做什么？其实刚刚你说要做一顿东西的时候，我脑海中想了好多好多大餐，但是你加了一个拿手这个前提，我就思考了一下，我只会做西红柿炒蛋。我当时第一个想到其实是红烧猪蹄，因为我爸做的红烧猪蹄非常好吃，然后你当时说想给他们做的菜，我就非常想给他们做我爸的红烧猪蹄。谢谢你。耶。好，那我们就拆礼物吧。好的好的，谢谢。哎呦，这个我已经看到了，陶瓷餐具。这让我
我感觉我有种上了年纪的感觉。哦，对，然我把话筒放了。不错哎，漂亮，真的不错。这个现在我知道我的年纪还是很小的了，都是哇，好看啊，哇，哎，你们怎么知道我们房间缺碗啊？我们真的很缺碗，我们全没了。前两天刚出去逛街，然后呢结果去抽奖，我抽了个保温的那个碗。哇哇，我们有筷子了，真不错，这太适合我们了，谢谢谢谢，而且很漂亮，谢谢。这个是一样的吗？哦，好，回去看，非常适合我们，我们现在非常的缺这个。呀，这是个什么？狗子。哎，里面还有一个，这是什么？狗子的食物吗？哦，空气喷雾，薰衣草味的，谢谢。啊，呀，让我看这个卡啊。温温，你真漂亮。温温喜欢你已经有两个多月了，未来我们一起加油。虽然你生日已经过去了，但是在这里还是祝你生日快乐，未来我们一直在一起坚持下去，谢谢谢谢谢谢，知道你们在，知道的，嗯。所以你送这个狗什么意思呢？是你吗？谢谢谢谢，很喜欢，谢谢谢谢。拆完了，那接下来是读信，这是应援会给你手写的一封。这是你家祖传的笔记本吗？这笔记本我上学都不用。这笔记本绝对，我的妈，绝对是祖传的。哎，你埋在地下再挖出来是宝藏，我跟你讲，有的人以为真的是。哎，写的还不错，来来来。每个都清清楚楚，而且是用圆珠笔写的，太有历史。来，老孙要读，我也才刚写完。你先，要可乐都干完了。嗯。祝温英杰。哎，岁月如歌，时光匆匆，哇哦，悄然回首，梦回初见的你，圆润可圆润可人，珠光福气，好一副福气女孩邻家的感觉，特别的白皙的什么，眼前一亮，白皙的第一眼就觉得你是位福气小公主，你一开口元气满满，青春的自我介绍配合你元气的福气的笑脸，是你就是你的就是你的旺仔小公主。记得你们六个二七一起来到 S 队的时候，经历一段漫长又艰难吧，写错字了，艰艰的时期。大家希望以后写完作文检查一下啊。对，在那个时期里的你和小伙伴们结下了坚定结实的友谊之果。结实，用得好。那段时期你也因为跳舞舞蹈动作用力过大，影响你的面部表情，这种可以不用写了。而被为什么这个写的这么的那种一点都不带美化的，写的真实，而备受各种困扰，让人看得特别心疼。不过表情真的很精彩。每次公演结束后的握手击掌送车等会儿。
不是不是不是，就一个。每次公演结束后的送车环节里，你总是热心的、热情体贴的帮助其他家的粉丝。这个是谁写的？这是谁写的、哎？帮助其他家的粉丝和小偶像交流，你蛮闲的。你每天你是委员会大妈、哎？什么叫帮助其他家的粉丝和小偶像交流？我和小偶像交流，我需要帮助其他家粉丝。你的温柔体贴。我跟严以真说话是这样说的：严以真，你睡觉了吗？我带你粉丝问的。孙瑞，你吃完蛋糕了？我带你粉丝问一下。哎，还有呢，你的温柔体贴给其他家的粉丝留下了许多的好印象。怎么会这样？这个应援会到底是谁？不是，就是给这个作文写的。我跟你说，零分，高考零分作文，就是给其他家粉丝留下好印象、啊，给自己家粉丝留下的，一般、就是面部表情夸张的。哎，青春女孩温晶洁，元气满满。哦耶！时间是把杀猪刀。这可真的拖出去跑题了吧？这是夸温晶洁还是？多年的舞台生活的磨练，把你从当初的旺仔女孩蜕变成了成熟的半熟妙龄女郎，到底是什么？成熟的半熟妙龄女郎，成熟的半熟，你的气质也随着发生了变化。成熟了，哎呀，快要半五十了，才22呢。不过你的温柔体贴却未变，你总能带给我们温暖。你从最初的声色一点一点的进化，现在你已经可以从容的在舞台上表现了一紧张的体在舞台表现。播音主持的不是，他哥确实这么写的。现在你已经可以从容的在舞台上表现了，一紧张的体质也变得好了不少。还有逗号，好了，逗号不少。蛮久没写作文了吧？你所喜欢的太难了，你来吧。哪儿啊？从哪儿？这儿。所喜欢的，行，过，我来。为了你所喜欢的，过了舞台和喜欢你的人，团队舞台。哎呦，这是团子啊！我的妈呀，我的妈，我以为是个外星人。团队舞台和喜欢你的人，你坚强的坚持和努力着，温温加油。加油！还记得你在人在囧途之扑克星和 Kiki 前哨一起的精彩表现。每当想起你热情帮助其他成员的生日特别节目，真的绝了！每次都让我们有新人感慨。你的进步都会被喜欢你的人看见，你的每一点成长我们都会记得，你总是会不断地带给我们新的素材和新的笑点。新的笑点，对，《甄嬛传》里皇后，国庆节里小什么小，你这是小啥呀？小什么里？小漂亮，对，小漂亮的憋笑小兵。小什么啊？小品，国庆节小品里的憋笑小兵，卖火柴的小女孩里的熊孩子，情深深里的可云他爸，你不是妈吗？哦，是吗？啊，すみません。回顾你的舞蹈，从清纯可爱一点一点跟随时光的步伐前进，还记得爱未央、寒夜里。羞涩的你到48区里，你的进步可见。温温加油，你可以的，你正在变得更好。回忆你在舞台上一路以来的不容易，
从你决定去读书，我们差点失去了你。在你离开舞台的日子里，大家都特别想念你，牵挂你，寻人什么什么，寻什么？不认识哦，反正就这你，这火星文。经过几年的分离，我们终于等到了你的归来。可是幸福总是短，赞没有赞字，他就幸福总是短，而且还没有逗号。你又经历了阻隔的风波，你离开了你所喜欢的舞台，那是一段让你快活不起来的日子，是挺不快活的。阳光终能驱散黑暗，经过大家一起的努力，我们终于迎接了你回家了。温金杰，欢迎你回家，谢谢，回到你喜欢的大家庭里。温金杰，喜欢你的我们会一直支持你。祝你获得你想要的幸福和快活，能环绕着你。对，谢谢，谢谢大家的祝福。你能远离烦恼和忧愁的伤害，在你喜欢的舞台上继续做你喜欢和你想做的事情。温温加油，祝你生日拉票公演顺利演出成功。以上，2019年6月9号。耶、yeah ！大家以后还是去打音社去打音个那个。我想知道这个是不是就是今天来的时候临时写，然后呢找了一个最古老的笔记本儿。感觉但是回忆了很多东西，确实有很多我都快忘记的，然后发现你们其实还记得。憋笑小兵还是，然后就真的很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那最后是大合照环节，我们请成员到前面拍合照。哪儿有什么？好，三二一。好，再来一张。好，好，三二一。好，那今天生日会到这就结束了，我们请成员先退场。我帮你啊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